视台。接下来请收看生命法语。由于做人而受感恩，由于柔和而有魅力，由于温和而人介意接近，由于有一切德而受尊重。千分之火烧着咱人类的世界，唯有自爱才会当予伊冷静佮安抚。自爱为第一圣德。以感激的心情、宽容的精神、谦卑的态度，不断地学习、成长，追求改善自己，才会当成就充实的人生。自信自我情感的人，确实是自相可爱。应对万事万物，无贪无嗔，以平等之心对待一切，这就是与众不同的所在。世间的代志，不是每一件都用道理会当讲会通的，有时必须要用忍力去解决。
命的代志随时会发生，什么代志拢做上歹的打算，永远无失望。有智慧的人是对别人的经验中学习到撇免受苦。对别人好，不是一种责任，伊是一种享受，因为伊会当增进你的健康甲快乐。你对别人好的时候，也就是对自己上好的时候。掌握幸福秘诀的人，以他人幸福为幸福，以他人喜悦为喜悦。错误并不一定是罪恶，如果错误就是罪恶，那安尼成功者便是满心罪恶的累积。时间总会过去，安住于当下，宁静祥和，才有永恒的生命。
外表的整齐、朴素、清气，当然是一种尊严。也不过，如果过分追求外表的打扮，颠倒会忽视本身早已经具足的清净本性。因为真正的清净本性，具有大慈、大悲、大喜、大舍、大智、大慧的菩提心。如此的心，这是上水的，也是咱所要追求的，不免装饰的真神秘。也无够，必须爱有一个忍。真正的爱是付出的，你不所求的爱就是真爱。赞叹一定胜过责备，包容才会当显出家己的伟大。对愤怒的人，唔免以愤怒、兴奋咯。得到两种胜利，战胜自己，战胜他人。利用时间的人，更加是知影生命意义的智慧者。
唯有无限的付出，咱才是真正拥有了全部。真正欢喜是爱在众生身上求得，是对真理中发家内心的宝藏。人虽然拥有肉体，但无表示拥有生命。真正的生命是来自于迄个永恒的智慧。只有会当自我觉察，心地清澈，对种种的障碍中解脱出来的人，才是真正奉行佛法、精髓的真理实践者。满足于自己所拥有的人，才是一个富足的人。微笑的中国比严峻的刺激效果更加好。笑是世界上共同的语言，也是最美的外交代数。它可以冲淡清楚的成分感，增进彼此的友谊，也可以化解仇恨。
可以付出是一种福气，知道付出是一种智慧。本法语节目感谢中华印经协会提供，并请十方大德继续踊跃护持中华印经协会，宣扬佛陀智慧，推广佛教文化，培养人文胸怀，认识生命本质。护持账号19658482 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梁武帝一日寝席之际，梦中高僧化现。高僧嘱托皇帝，当嫉妒六道四生。众生受苦无量，水陆之法广披法界。于是武帝命宝智禅师披览全经，撰写遗文。成就水陆空大斋盛会，圆融殊胜仪轨。此时漫天宝花纷落，证明水陆仪文功德不虚。仪文编制几经修改，成经水陆仪轨绘本。净土院的水陆空大斋盛会，延请诸佛菩萨及诸位圣贤僧，为十方水陆空六道众生及家族历代祖先过往亲眷，献上最真挚的祝福。净土院诚挚邀请大众共同发心成就，参与汉传佛教最殊胜的水陆空法会，感受庄严肃穆严饰的坛场，沉浸于最真挚动人的梵韵法音，为亲眷和师友献上诚挚的祝福，成就利益十方众生的法界善缘。桃园佛教联社公告，本联社原定于111年10月27日至11月30日止期间传授护国千佛三坛大戒会，因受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 COVID-19 疫情在国内蔓延，戒会筹备工作受阻，为守护戒子在更安全的环境中受戒及戒会各项筹备工作能更加完善，本次传授护国千佛三坛大戒会将展延，期间日期是疫情状况例行公告。感谢十方长老大德筹备期间对戒会的护持与协助，期待疫情早日消弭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展延造成诸山长老及诸位护法大德不便，诚感歉意，谨以此函启白十方，无限感恩。桃园佛教联社住持是明矮致敬。
中华民国111年7月1日。张元，南北朝时北周芮城人，字孝始，个性谦和谨慎，深明佛理且精修佛道，有孝亲善行传闻于世。幼年时邻居有两棵杏树，杏果成熟落到张元园中，其他小孩争相取食，张元却懂得非己之物不如私取的道理，捡到杏果都送还邻家。又有小狗被人遗弃在田陌中，张元见后心生不忍，便抱回家收养。其叔父生气地说，要这不要人家的小狗干什么？要张元把它丢弃。张元说，有生命的动物都该被尊重，任何生命都是平等的，我们该慈心爱护。小狗被人丢弃，假若看见而不收养，这是有失仁慈啊。张元最终说服了叔父。不久，有人看见狗妈妈咬来一只死兔，放在张元门前而后离去，似乎是表达感激之意，收养他的狗宝宝。张元16岁时，祖父失明3年，张元日夜读诵佛经，虔诚礼拜，祈求佛菩萨加批祖父早日重见光明。有一天，张元读诵药师经时，见有盲者的是这句经文，便依药师经上所说的方法，请七位僧人点燃7盏明灯，7日7夜转读药师经，自己也依法行持。每次回向总是真情流露，声泪俱下祈求。天人师啊，弟子张元为孙不孝，十足不失明，今以灯光回师法界，嘱咐一切罪报，我愿代受，祈求我佛慈光加倍，使嘱咐历劫罪眼消灭，重见光明。如此殷勤祈求，经过7日7夜，有一夜晚梦见一老翁以金币刮起祖父的眼睛，并对张元说，不必忧虑，三日后你的祖父眼病必然消除。张元喜极而醒，将所梦便告家人。3日之后，祖父眼睛果然复明。皇上听到张元孝德感召，特赐诏书加冕表扬，光耀门闾。进录自《历史感应统计语义》。关爱众生，永。